韩国前总统尹锡悦再次被拘捕，这一次异常的顺利，而且他要被关在一个只有几平米的没有空调的小牢房之中，更有可能牢底坐穿。这真是机关算尽太聪明，反误了卿卿性命啊！韩国前总统尹锡悦又被拘捕了。上一次他被拘捕的时候呢，大动阵仗啊，总统府的警卫不允许啊，双方对峙了好几次，最终才把尹锡悦抓了起来。这一次整个过程都非常的丝滑顺利。为什么？一方面尹锡悦已经下台了，他已经不是总统了，没有总统级的安保了。另一方面呢，检方这一次啊是先把他请过来，对他进行传唤了5-6个小时之后呢，认为不能把他放走，如果把他放走，他有湮灭证据甚至逃亡的可能，所以直接申请拘捕令，直接就给他摁到那儿了。换句话讲，检方这次学聪明了，你到总统府或者到尹锡悦的官邸去抓人，那有可能引起警卫甚至群众的对抗。现在好了，我先把你请过来，对你进行拘留前的传讯，那你必须得来吧？你不来，我就可以拘捕你了。你来了，我审了几个小时之后，感觉到你有问题，不能放你，直接申请拘留，非常丝滑顺利的成功了。当然，尹锡悦现在基本上也算是一只死老虎了。我估计检方就是大阵仗的，直接到家里抓人，也不会有多少人阻拦了。而且尹锡悦的命运很有可能是牢底坐穿呐。现在的尹锡悦呢，待在一个只有几平方米的单人小牢房之中，连空调都没有。进入到7月以来，我国多个城市烈日炎炎呀，动辄40度的天气，首尔现在温度也很高，但没办法，你现在是阶下囚，不是总统啊！而且很多人都说，这一次和上一次不一样，说不准这一次进了监牢之后，尹锡悦就再也出不来了。大家知道吗？现在韩国检方对他要起诉的可不只是内乱罪，还有叛国罪。什么意思？总统怎么会叛国呢？韩国检方说，尹锡悦发动戒严之前，为了给自己的命令找理由呢，他甚至命令无人机去袭击平壤，希望挑起事端，希望平壤进行报复，然后朝韩大打出手，这样尹锡悦就可以顺理成章地宣布国家进入到紧急状态，要戒严了。大家想想，他的这个狼子野心何其毒也呀！为了自己的功名利禄，为了自己的总统宝座，竟然不惜挑起战争，这都是以往韩国影视剧中才有的情节呀。咱说实话，幸亏北面人家有战略定力，知道你要捣乱，所以呢，人家主动的把连接朝韩的公路铁路挖断了，那是向世界自证清白啊！我要是想打你，我巴不得有更多的路，我把路截断了，一方面防你打我，另一方面告诉全世界是他们在挑事儿。幸亏北面有战略定力，所以呢，尹锡悦的阴谋没能得逞。但是韩国老百姓一看这个事实，惊出一身冷汗啊！这真要是打过来，怎么整？所以尹锡悦的问题不只是内乱罪，而是叛国罪，这足够他牢底坐穿了。